大家好，我是主持人爱吃狗粮的猫。今天要开箱的是 OpenGPT。那为什么会选择开箱这个主题呢？因为最近很常在同事的对话当中听到 OpenGPT 带来的影响，所以就趁这次的假日也来尝试注册一个 OpenGPT 的账号，来确认这个工具会带来什么好处。那什么是 OpenGPT 呢？ OpenGPT 是由 OpenAI 训练而成，通过学习大量文本数据，理解人类语言，可以根据用户输入的内容产生相对应的文本内容，可以更有效率的生成文本和翻译的内容。而这个描述有点难懂，所以换一个简单的方式来讲，可以简单的想成这个工具是文字接龙。当输入一些字的时候，这个工具可以协助在后面补上剩下的几个字，甚至是一段对话，还蛮适合应用于个人学习一些之前还没有接触的知识。以下就做一个简单的示范。因为这个工具是使用自然语言，而程式开发人员比较常用的是高阶语言，我们就拿这个问题来询问 OpenGPT， 看这两个概念有什么差异。可以从 OpenGPT 的回复看得出来，它能够精确的回答两者差异。最重要的差异在于，我们能不能直接用普通的话语来和机器沟通。自然语言就是让机器能听懂人类所说的话，我们不需要另外学习机器理解的语言，就能和电脑沟通，从而得到自己想要知道的答案。所以接下来我又询问 OpenGPT 自然语言未来可能会取代什么工作。从 OpenGPT 的回应来看，只要透过人类理解和理解人类在说什么的工作，都有可能会被取代，像是客服类型的工作和搜寻引擎优化师以及翻译人员都有可能被取代。所以之后的自然语言无法做的工作，像是想象力、创造力和决策力，这些都是自然语言目前所缺乏的。可以想象，后续如果将 OpenGPT 这个工具应用在 Google 搜寻引擎上，未来我们不用再输入关键字，我们就只需要用我们平常想询问的内容原封不动的放在查询的输入框中，就可以得到还不错的答案与相对应的做法。以上就是我的分享，希望大家会喜欢。如果还想听到更多有关于 OpenGPT 详细的应用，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说。